Hello， 大家好，我是不耍嘴皮子，只说好电影的惊悚哥。关于婚姻与爱情，之前给大家分享了被强一次还要第二次的别碰我，有很多朋友留言说被感动落泪，也有人破口大骂，以及同样颇具争议的一边恋爱一边找备胎的夜以继日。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是70年代情色电影的经典作品《爱曼纽》，全球票房累计超过1亿美元，其充满肉欲的镜头不但吸引了大量男性观众，而且其不落俗套的表达方式也得到大批女性观众的捧场，被称为是有史以来商业上最成功的情色片。其中关于性爱的理念更是冲击力加满，引导人在一场场感官盛宴中对爱发出思索。艾曼纽是一名年轻美艳的法国贵妇，她很早就和作为外交官的丈夫结婚，并和其他贵妇一样不工作，只陪伴着丈夫。这天，艾曼纽起床后为自己精心准备了早餐，随后就搭飞机前往曼谷。丈夫恩基调人到曼谷已经有一段时间，在曼谷的住处也已经安排妥当，只等艾曼纽去和他团聚。艾曼纽出发这一天，吉恩正和朋友们相约一起做马萨基。得知艾曼纽要从巴黎飞17个小时来曼谷，朋友不免提了一句：一个人坐飞机会无聊。吉恩却觉得不会，还跟朋友说很多人会在飞机上和陌生人做爱做的事。朋友问吉恩：那你会担心艾曼纽吗？吉恩笑着有些自豪地说：我娶艾曼纽不是要占她为己有，更不会把她锁起来。朋友又问：那要是别人占艾曼纽便宜呢？吉恩仍旧坚称自己绝对不会嫉妒，他认为艾曼纽是自由的，同样他也是自由的。嫉妒这种情绪在夫妻关系中已经过时了。聊了一会儿后，吉恩就对女技师上下其手，占过女技师的便宜才去机场接艾曼纽。艾曼纽之前拍了一组果照，非常性感。路上，吉恩跟艾曼纽说：我把那组照片给圈子里的朋友们看了，大家都着急着想见艾曼纽。艾曼纽有些惊讶，那可是他的果照，但吉恩却说：我喜欢看，更喜欢给他们看，我以你为傲。听见吉恩这么说，艾曼纽心里的不舒服也就过去了，小鸟依人地靠在吉恩肩头。吉恩找到的住处是一座庄园，属于泰国一位公主。吉恩来了之后，费了一番功夫才让公主答应将房子租给他，又提前安排好了帮佣。庄园的帮佣和管家听见汽车动静都出来迎接主人。艾曼纽十分喜欢这里。短暂的休息了一会儿后，吉恩和艾曼纽就开始为爱鼓掌。男管家捧着一盆花，恰好走到卧房附近，听见羞羞的声音后，悄悄靠近了卧房窗户。卧房里，艾曼纽和吉恩拉下了床罩，正在欢愉。男管家看得情不自禁，喊了附近一名女佣过来跟他一起看，然后趁女佣不注意，对女佣上下其手。女佣吓坏了，赶忙往屋外跑，可跑到最后还是被管家给抓住，按在地上强迫接受。不久后，同样身在泰国的法国贵妇阿丽亚娜就邀请了艾曼纽去家里参加泳装聚会。阿丽亚娜对艾曼纽说，在泰国只有一个敌人，就是无聊，而对抗无聊的方式只有一个，就是爱。阿丽亚娜十分亲密地挽着艾曼纽的胳膊，像一个向导又像一个前辈一样，对艾曼纽说：以后你会知道的，除非你的丈夫突然变得难以置信的妒忌。艾曼纽懵懵懂懂的，大约知道阿丽亚娜在内涵那方面的事情。艾曼纽跟着阿丽亚娜来到泳池边时，已经有很多贵妇在了，她们都是跟随丈夫来到这异国他乡的，而且彼此非常熟悉。聊天过程中，艾曼纽敏锐地察觉到这些贵妇看她的眼神有些奇怪，过于赤裸，不像是正常女人看女人的样子。说起吉恩租的房子，艾曼纽很是热情地邀请大家去看看，谁知其中一个贵妇却说：吉恩已经给我看过了，那会儿你还在巴黎。艾曼纽看着那贵妇，只见贵妇脸上露出意味深长的笑容，心头奇怪的感觉越来越浓。贵妇们都趴在一个方向晒着太阳，一致对着侧躺在躺椅上的艾曼纽。听艾曼纽说在巴黎的时候从来没有背叛过丈夫吉恩，不禁都觉得不可思议，大笑起来。艾曼纽觉得跟这些人聊不到一块去，起身走开。他走后，贵妇们还在谈论他，猜测他会不会真的有他说的那么乖。不久后，东道主阿丽亚娜找到了艾曼纽，对他说：你非常漂亮，哪儿都漂亮，但是我在想你刚刚是不是骗了我们。艾曼纽疑惑，原来阿丽亚娜也不相信她没有背叛过丈夫，毕竟一个人生活那么长时间，难道就没有一点点欲望？艾曼纽一口咬定绝对没有，因为背叛意味着说谎。正说着，艾曼纽忽然看见不远处有一个姑娘，那姑娘的气质和所有贵妇都不一样，虽然留着长发，但却有一股英气。艾曼纽不禁对这个姑娘感到好奇，并从阿丽亚娜处得知这个姑娘叫碧儿。阿丽亚娜又问艾曼纽：你有没有背着丈夫和女人在一起过？艾曼纽天真地问：跟女人也算吗？这时候他才反应过来，刚刚那些贵妇看他的眼神就像男人看女人一样，就像看着猎物。阿丽亚娜对他也是如此，并引诱着他说：跟我试一试看看算不算。艾曼纽听后站起身来，再次走开。他从没有想过他的法国老乡在这儿的生活竟然是这样的糜烂，而且他并不喜欢说谎，于是他独自下了泳池游泳。谁知刚刚一直趴在泳池边吃棒棒糖的泰国女孩玛丽也留意到了艾曼纽，跟艾曼纽一起下了泳池，并询问艾曼纽可不可以去他家看看。艾曼纽欣然同意，他觉得玛丽看上去至少正常一些。
转天，玛丽就拿着棒棒糖去了艾曼纽家。她到的时候撞见了正要出门的吉恩。吉恩告诉她，艾曼纽在卧房里午睡。玛丽于是顺着吉恩的视线锁定了卧房。她悄悄走进卧房后，看见艾曼纽果然在床上睡着，身上的睡袍半松开，十分性感。玛丽轻轻地抚了一下艾曼纽的胸，然后将艾曼纽的衣领拉拢了些。艾曼纽被触碰后惊醒过来，看见是玛丽才又放松。谁知玛丽却比他想象中成熟太多。他看见床头放着的裸体艺术照后，竟然问他有没有他做爱时的照片。艾曼纽说当然没有了，这是什么主意？玛丽也看出来艾曼纽和其他法国贵妇不同，于是又举着手里的棒棒糖问艾曼纽：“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吃棒棒糖吗？”艾曼纽说：“我猜是因为你喜欢吃吧。”玛丽摇了摇头，看着棒棒糖笑着说：“不，棒棒糖会让老男人兴奋，你该吃着棒棒糖看看你丈夫的反应。”可听着这么露骨的话，艾曼纽的第一反应却是我丈夫不老。玛丽有些无奈，她昨天就觉得艾曼纽有些太单纯了，不像个女人，于是趁着和艾曼纽去露台上吹风的时候，干脆坐在艾曼纽对面，看着杂志上的帅哥拉开裤链开始不可描述，并露出了十分销魂的表情，看得对面的艾曼纽都有些害羞。操作完之后，玛丽还试图教艾曼纽，艾曼纽赶紧躲开了，有些紧张地说：“我不喜欢。”玛丽觉得艾曼纽很害羞，坦坦荡荡说完自己是怎么学会之后，又问艾曼纽是怎么有的第一次。艾曼纽老老实实地说，跟丈夫吉恩就是第一次。说起当时的情况，艾曼纽还觉得有些浪漫。听得玛丽忍不住问：“你丈夫留你一个人在巴黎，都不担心你会出轨吗？”艾曼纽说：“不，他很放心，他总说我是自由的，可以做任何我想做的事情。”艾曼纽还补充说：“从某种角度来说，我丈夫的这番话让我很惊讶，但我改变不了他的想法。她就像丈夫养在笼子里的金丝雀，就算笼子打开，她都不知道怎么才能跑出去。”玛丽于是问：“那么你昨天说你从来没有背叛过你丈夫，是真的？”谁知艾曼纽却强调说：“我说的是我在巴黎没有背叛过我丈夫。”原来就在巴黎来泰国的飞机上，艾曼纽还是尝试着去体验了一下丈夫吉恩口中说的自由是怎么回事。在飞机上，她主动引诱了一个男人，而她跟那个男人发生关系时，虽然飞机上大部分人都睡着了，但还是有另一个男人发现了。等她睡醒一觉，就看见另一个男人站在她座位前，在她没反应过来时，就被那个男人抱去了卫生间。提起那次的事情，艾曼纽虽然觉得有些害羞，但又带着一种莫名的刺激，使她也不自觉地自我安慰起来。晚上，吉恩回到家后问艾曼纽今天都做了些什么。艾曼纽说什么都没做，和往常一样。于是吉恩建议艾曼纽可以到处走走看看，约人一起打球、划划船，或者是做爱做的事情。艾曼纽问：“你不在家的时候，我怎么做我爱做的事情呢？”吉恩又一次认真地对艾曼纽说：“你不是我的所有物，你不是我的美人，你属于你自己，而且我爱你。”艾曼纽听后感触良多，走到了吉恩身边，靠在他胸膛问：“真爱可以走多远？”这2天，她内心其实很纠结复杂。一方面，她觉得不应该背叛丈夫；一方面，又因为之前在飞机上的事情而尝到了滋味。加上来到这里后，不论是贵妇们还是女孩玛丽，都觉得那事儿并不是一件只能和丈夫做的事情。这些都让她从前固有的观念产生动摇。而且，她也从贵妇们对她的态度看出，她的丈夫吉恩已经融进了那个混乱的圈子里了。她想起吉恩将她赤裸的艺术照发给朋友们看，想起吉恩曾说想看她和朋友们的那些事。所以他问吉恩：“真爱可以走多远？”吉恩伸手揽着艾曼纽，笑着说：“如果说得清楚，就不是真爱了。”艾曼纽又问：“我真的是你想要的女人吗？”吉恩说：“比我想要的还要好。”艾曼纽说：“我想做得更好，可是我认为爱应该是一种比做那些事情更重要、更有智慧的东西。”吉恩一直在劝艾曼纽更放开一些，所以听见这话不反驳，只是说：“我们通过和别人做那些事，可以享受不一样的快乐。”但艾曼纽还是懵懵懂懂的，她希望自己能让吉恩更满足，想融入那些贵妇的圈子，可是却不知道该怎么做。她想起了那个如同向导一样的成熟贵妇阿丽亚娜，于是不久之后，她跟阿丽亚娜一起去打网球，打完球，两人已经满身是汗。阿丽亚娜本来就馋艾曼纽的身子，于是趁着给艾曼纽擦汗的机会挑逗她，而艾曼纽找阿丽亚娜出来就是为了做出尝试，所以顺从的和阿丽亚娜发生了关系。之后的一次聚会中，女孩玛丽试图为艾曼纽介绍一个那方面的大师。玛丽觉得艾曼纽根本没有被启蒙过，需要前辈来引导。可是艾曼纽却觉得那个所谓的大师马里奥年纪太大了，而且说话很露骨，让人觉得不自在。没跟马里奥聊2句就想溜。正在这时，艾曼纽看见了上次在泳池附近就感到好奇的姑娘碧儿，她于是立刻离开马里奥身边，想找到碧儿，约碧儿第2天见面。碧儿却说没有时间，因为她明天晚上就要离开曼谷去工作，她是个考古学家。于是艾曼纽对碧儿的好奇心更浓，这儿的所有女性都没有工作，唯独碧儿有，而且还是个考古学家。
艾曼纽对比尔的崇拜之情一下就上来了，他不顾比尔的意见，将自己手上的镯子摘下来送给比尔，说如果比尔不喜欢的话，就明天下午再还给他，并和比尔约定明天在运河见。第二天下午，艾曼纽穿着一身白色的裙子，让管家送她去运河找比尔。刚刚上车，就有邮差来给艾曼纽送信。艾曼纽打开信，看见是马里奥写的，里面依旧是一些露骨的话，还说晚上9点会开车来接艾曼纽。艾曼纽对马里奥全无兴趣，可又不免想起玛丽口中对马里奥的称赞，一时间犹豫不定。到了运河后，艾曼纽沿着河岸穿行了很久，终于找到了比尔。比尔穿着一身探险风格的衣裳，十分干练，正在采购勘探路上要用的物资。跟比尔相比，艾曼纽就像个可爱的洋娃娃。他帮比尔搬东西，然后上了比尔的船，两人一路上聊着天。比尔问艾曼纽昨天为什么一直盯着他看。艾曼纽说，因为我一看见你就感到你跟我在曼谷看到的其他女人不同。艾曼纽伸手划着运河的水，还说我感觉我现在像是被从牢里放出来了。比尔倍感诧异，问艾曼纽，你在曼谷这么无聊吗？艾曼纽不确定是不是真的无聊，但他可以肯定现在他不无聊。他随后就打开背包，将马里奥的信取出来，撕碎扔进了运河里。船一直沿着运河开到比尔在曼谷的住处，艾曼纽跟在比尔身后。桥前院子里已经停了一辆吉普车，比尔和佣人正在往车上放物资，便问比尔，你要出远门吗？比尔说，待去1-2天，一天开吉普，一天骑马。这简直是艾曼纽从未想过的生活方式，而且艾曼纽还觉得没有跟比尔相处够，于是干脆扔了高跟鞋，跳上吉普车，和比尔一起出发了。艾曼纽家里，吉恩表情不太好，他和朋友一起吃了晚餐，嘀咕着说，艾曼纽从来没有在外面过夜过。朋友却说，那你不是得到了你想要的吗？你不是一直说艾曼纽是自由的，不是你的所有物吗？吉恩听了心头更不痛快，他是希望艾曼纽自由，可是他又深知艾曼纽做不到像其他女人那样只图风流快活，能让艾曼纽离开他的人必定深深吸引着艾曼纽。第二天，艾曼纽和比尔骑马漫步在东南亚的原野上，他就像只脱笼的鸟儿一样，骑在马背上放飞了自我，而且他已经和比尔发生了关系。比尔像个男人一样照顾着艾曼纽。艾曼纽的白裙子脏了，比尔就将自己的裤子给了艾曼纽，并亲手将其剪成了短裤。艾曼纽觉得一切都是那么新奇，那么美好，在这里，比尔和他都只有对方。他们依偎在瀑布下、山林间，真正的亲密无间，这是吉恩无法给他的。于是几天过去，艾曼纽已经把自己当做了比尔的恋人。这天，他依偎在比尔身边，跟比尔坦诚相待，说着掏心窝子的话。他说他最爱的就是吉恩，可吉恩却总说，爱是寻找性爱欢乐的方式，那种单纯的快乐可以从任何一个喜欢的女人或者男人那里得到。但现在他觉得，他和比尔在一起所感受到的快乐，比吉恩说的那种快乐意义大多了。他跟比尔提起他们一起在瀑布洗澡那天，每次回忆起来，他都觉得是那么的美好。他跟比尔说，但是只因为你，我才觉得是美好的。比尔听出他话里的爱恋后，却很严肃地跟他说，你听好，我喜欢你，我这么说代表我不想你受到伤害，同时也代表我并不爱你，你明白吗？比尔说得这么清楚，艾曼纽怎么还会听不明白？那天雨林里恰好下了大雨，她裹着比尔军绿色的毯子，站在小木楼楼梯口，任由雨水冲刷着她布满眼泪的脸庞。同时，丈夫吉恩也发疯似的在找艾曼纽。吉恩经过多方打听，终于得知艾曼纽和比尔一起去考古了，并且听说是阿丽亚娜将艾曼纽介绍给了比尔。于是吉恩怒气冲冲地找到了阿丽亚娜，但阿丽亚娜却并不觉得艾曼纽会出事，毕竟大家都是在一个圈子里玩的，就算艾曼纽动了真心，比尔也不会，所以玩过之后，艾曼纽还是会回来的。看见吉恩这么紧张，阿丽亚娜甚至责备吉恩，变得没以前那么好玩了。他们这个圈子里，谁会在乎妻子或丈夫几天不在家，又和多少人发生过关系呢？吉恩跟阿丽亚娜强调说，艾曼纽并不是在玩游戏，他是认真的。阿丽亚娜于是告诉吉恩，你不应该责备艾曼纽，你应该教他游戏规则，告诉他怎么做才是正确的。阿丽亚娜也明白艾曼纽在这方面就像一张白纸，所以阿丽亚娜建议吉恩把艾曼纽交给马里奥，让马里奥带着艾曼纽体会什么才是真正的快乐。第二天，吉恩清晨回到家里，竟然发现艾曼纽蹲在露台角落里哭。吉恩赶忙安慰艾曼纽，艾曼纽说，我已经厌烦了从显得很成熟，我不擅长这样，我只是在试着做符合他们所说的那些事，试着让自己也有和他们一样的想法而已，可是我做不到，我不想再尝试了。他口中的成熟，就是像那些贵妇们一样，可以随便和看上的人发生关系。他起初去找碧儿，也是想要尝试，想要变得和贵妇们一样，最后却受了情伤。而这正是吉恩担心的。吉恩能接受他像自己一样出去寻欢作乐，却无法接受艾曼纽对别人动心。吉恩告诉艾曼纽，像我们这种经常需要两地分居的夫妻，必须要有一个平衡点，专一的爱和热情并不适合我们。吉恩还说，你必须忘了碧儿，但你可以在别人那里复仇，我会帮你。
原本对于把艾曼纽交给马里奥启蒙这件事情有些犹豫的吉恩，在见到艾曼纽果然因为他人受伤之后，终于下定决心替艾曼纽约了马里奥，因为他认为只有让艾曼纽变成阿丽亚娜那样，艾曼纽才不会受伤，而且他们的夫妻关系也可以接受别人融入进来，达到一种圈子里所有夫妻之间都有的平衡。同时，阿丽亚娜在跟着艾曼纽约着打球的时候，劝说艾曼纽去见一见马里奥。阿丽亚娜对艾曼纽说，年轻人做那种事就像呼吸一样很容易，但在马里奥这个年纪做那事儿就像诗一样。因为阿丽亚的话，艾曼纽终于对马里奥也有了些好奇，愿意赴约，但他以为吉恩会陪着他一起，谁知道吉恩却告诉他自己要离开2天，这2天他得单独和马里奥在一起。艾曼纽和马里奥在餐厅里见面，马里奥这时候在艾曼纽眼里就像一个长者，一个前辈。马里奥为艾曼纽倒酒，说为了未来的法则先干一杯。艾曼纽问，干杯之前我能先知道是什么法则吗？马里奥回答说，那个法则就是一个人在做那事的时候一定不能害羞和限制。还进一步补充说，贞操并不是多么的光荣，夫妻限制了人的快乐，这些限制必须要打破。这就是为什么吉恩和阿丽亚娜都建议艾曼纽来找马里奥，因为艾曼纽身上的限制需要被打破，只有把限制打破，才能体会他们所说的快乐。吃完饭，艾曼纽和马里奥坐在马车上，他听马里奥说了许多，已经不再和来之前一样对即将要学习的感到害怕。马里奥说，所有的恐惧都要打消掉，那些因循守旧产生的道德观念，那些所谓的禁忌都是谎言。说着，马里奥忽然发现街边有一个醉汉，立即让车夫停下了车，并将那醉汉喊过来。他指着艾曼纽的腿问醉汉，你喜欢这双腿吗？喜欢就拿去吧。艾曼纽懵了，随即那醉汉就开始摸艾曼纽的腿。艾曼纽想要阻止，他皱着眉看向马里奥，马里奥却冲他点了点头，让他尝试。于是想要变得成熟的艾曼纽放弃了抵抗，任由那男人抚摸。却就在他要快克制不住的时候，马里奥忽然将那个男人推开了，并对他说，千万别把自己的一切给同一个男人。艾曼纽意犹未尽，他趴在马里奥肩头问马里奥，那你想要什么呢？我该把哪个部分留给你？马里奥没回答，只是带他去了一个泰国平民吸食鸦片膏的地方。昏暗破败的木棚里，满是光着上身像流浪汉一样的男人。艾曼纽有些害怕，他拉着马里奥说，我们做那些事吧，然后你送我回丈夫那儿去。在他的认知里，吉恩他们让他来找马里奥，就是为了让马里奥教他怎么做那些事，他只要和马里奥做了，就能学会他们说的那种游戏。可是不是的，他即将经历的事情完全突破了他的底线。马里奥告诉他，你丈夫已经把你交给我了，然后将他拉着席地而坐，问他，你怎么看待性爱？艾曼纽想了想说，是让感官愉悦的信仰。马里奥听后说，完全不是，它并不是纯感官的，还包括了灵魂，这是一种艺术，为人类的性行为服务，拒绝欺骗，面对自我。艾曼纽听后不太同意，他情愿简单的把爱看成一种快乐。马里奥一边教艾曼纽吸食鸦片，一边说，人必须通过身体了解对方，还有他自己。我们必须解开束缚，并毁掉已有的价值观，让脑中充满你所能得到的更多的感觉。马里奥开始给艾曼纽灌输完全不同的理念。就在艾曼纽懵懵懂懂的时候，一个男人忽然朝他走了过来，他明显感觉到气氛不对，起身想跑开，谁知整个场所里的人都拦住他，几个男人扑上来控制住他，将他的衣裳撕碎，占有了他。艾曼纽崩溃地叫喊着。然而这正是他启蒙的第2课，要冲破禁忌，消除恐惧，接受暴力。第3课，马里奥告诉艾曼纽，夫妻制应该被废除，一定要加入一个第三者来。马里奥将艾曼纽带到另一个平民的聚集地，里面的人都在打牌赌博。马里奥跟管事的人说，要组织一场拳击赛，赢的那个可以得到艾曼纽。人群很快围成了一个圈，马里奥带着艾曼纽站在最前面。有了当众被抢的经历后，艾曼纽已经更放得开了些。拳击赛结束后，他在马里奥的示意下，再次当着场所里所有人的面，跟胜出者做了爱做的事情。等艾曼纽休息过后，马里奥将艾曼纽唤醒。艾曼纽对马里奥说，我感觉就跟我的血液第一次流动时一样骄傲。我讨厌所有那些愚蠢的高傲的人，嘲笑性就像是听到什么笑话一样。艾曼纽觉得她已经彻底地解放了自己，寻找到了丈夫所说的那种快乐。她被马里奥抱起来，对马里奥说，我是个真正的女人了。马里奥终于将艾曼纽带回了自己家里，他早已为艾曼纽准备了一件漂亮而性感的裙子，但他还不打算和艾曼纽发生关系。他抚摸着艾曼纽的脸庞说，我想要的是另一个人，另一个艾曼纽，连你都不认识的艾曼纽。马里奥说完走出了房间。艾曼纽想着马里奥说的话，拿着那件崭新的裙子坐在了梳妆台前。她重新梳妆打扮，画上浓艳的妆容，并无比认可地在心里重复着马里奥的话。到了晚上，马里奥带了一个年轻男人回家，与他和艾曼纽一起做了群众运动。艾曼纽痴迷地享受着从未有过的感官刺激。影片结束。
艾曼纽上于1974年，是艾曼纽系列影片的第一部，在法国上映的第一天就有15900名观众在戏院排长龙，并陆续在全球86个国家上映。录音影带一年在法国卖350万套，比泰坦尼克号还要多50万。之后更衍生出了各种各样的艾曼纽影片。艾曼纽的确就像一只金丝雀，它被养在没有关门的笼子里，却不知道该怎么出去。终于经过丈夫和朋友的引导，迈出了第一步后，却因为对外面世界的一无所知而受到伤害。于是丈夫找了一位驯鸟人马里奥，让马里奥来教导艾曼纽什么才是性爱的快乐。我们无法评价影片的价值观是否正确，这世间没有真正的对错，很多事物也非黑即白，只能说在70年代，这部电影能做到将人们内心对欲望的探索和追求与道德世俗摆在明面上讨论，就足以震撼人心。他超前地提出了性爱不应该被夫妻制限制，女性也应该拥有性爱自主权等等关于性爱自由的言论，并以一种朦胧而柔软的方式来表达爱的场面，使得影片虽然充满了肉欲色彩，却丝毫不显得低俗，开创了软调情色电影的先河。影片中关于爱的理念和哲学，毫无疑问放到现今的21世纪，依然充满着冲击力。屏幕前的小伙伴们，您认同其中的理念吗？欢迎到评论区讨论，惊悚哥在那里也会说一说自己的看法。好了，本期视频就是这样，谢谢大家一如既往的支持，咱们下期见。